Dun-dun-dun-dun.咚咚咚咚咚！麻麦皮，麻麦皮，我要带了行军速率，我非得学个一级的，把闪现疾跑打出来。但没带行军速率，学一级的没用，因为你学一级的也连不住他。我们一级能减速神级20%，配合行军速率加速，我才能对他进行走 A。把成绩浪费的话，容易被反野。千珏有可能不让我刷野，但是我觉得千珏前期跟我五五开呀，绝对不是绝对的优势，顶多跟我五五开，不可能，就他不可能说怎么千珏能吊打我，最多最多五五开，我就不管他了。如果你觉得被反野了，就直接去吃红棒，知道吧？就千万不要说什么哎，你把三狼刷完，直接去红。因为有些英雄你如果攀野怪啊，你很容易被反野，比较典型的就是狮子狗盲僧那种，他一看到你没有惩戒了，他立马就会搞你。那有惩戒的话可能他不来，但是你要没惩戒被他看到了，那他肯定会搞你。有些东西都是信息，就是代表信息差距，知道吧？人家知道你的信息，他就会更加的主动一些。我要等个 W， 操！先把一血拿了，千珏没闪，他有闪吗？差一秒钟 Q， 躲开！我有重任的不怕，没重任的话我们就直接去闪走就行，有重任的话就不用怕的。你在跟谁撒娇呢，妹妹？我是直男。你跟谁撒娇？哦，你跟谁撒娇呢？你跟谁撒娇呢，妹妹？我不吃你辣一，放门口就行了。谢谢啊，外卖小哥来了，然后送外卖。哇，主播，这游戏那么简单吗？你头脑要清晰，简单确实很简单，兄弟们，熟能生巧吧。队友会玩，然后你自己也会玩，那就很简单。能走吗？漂亮，处理的很好。然后对面打的下路，我们去对面也去，很简单吧？就是一个固定的公式。嗯，我看你在下路，哎，我就过来吃你野怪，对吧？我过来偷你一波野怪，那你没办法发育，对吧？你只要gank失败，被我恶心一波，你就很难受。我们直接过来干嘛？给个飞镖，给不到无所谓，我就继续刷。我们注意这个 F6 知道吧，但我给了眼，所以我可以不贪，如果没眼的话我肯定会去 F6， 打不过呀，确实打不过。他有六级我就不抓了好吗，他没六直接干他。我傻逼了，我是个脑残，我操，我没看他，不然这个逼经验我能吃到的，像那种单杀的送塔经验很多的，就相当于你单杀的这个炼金一样，特别多经验，你知道吧？可惜我没看到，我贪了三狼，我把小的三狼吃完了，有点小贪，这不，经验很重要啊，他基本上能给这个人头，我估计能给我加200-300的经验，200多经验300经验，相当于我白刷只野怪。就算吃爆这个人头，这个经验让我也很爽，我能直接到六级。没看到祭司来了，哦，等一会儿别急，我点的外卖到了，这是36号祭司，我昨天也点的是他，他的服务还可以。不不不不不，
我点的是那个外卖到了，昨天也是吃了那个外卖，味道还可以，味道是不错的，也是复购率很高的，还有镇店之宝了，价格也不贵。好，龙被偷了，没关系，我的发育不错，丢龙就丢龙，没关系。这个炼金妈送死呀！我说实话，真人去上路吃经验啊，这炼金猛送，有六级我会送不了。这亚索旋转还不错，你看见没有？操作没任何问题。气死喽！射！叫闪吧，小子，人呢？哎，他不叫闪是为什么？真是死，说是。这个千珏是有闪现的，他绝对有，他不交。这等死了，说是，别打呀！我这波要来一波无敌刷路线，把这个千珏打崩。哎，不吃红了，说是，这个E要躲。然后注意劫，得拉过来。我操，不该丢盒子了。劫没来了，我们就打了。应该把他拉到草丛里打。那么这一波无敌刷路线，对面这个千珏崩了，他现在的刷野将会直接被我甩一大截。我就不避了，咱们就刷完了，慢慢来。啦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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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波已经全吃，看要不要搞双鞋子出来。其实有闪现的话，鞋子慢点出都无所谓。你看这波完美刷路线，我刷完 B 了，立马去吃虫子，不需要抓人，直接无敌。主播，你被吃了会按空格，那肯定啊，那不然屏幕他妈甩来甩去，你怎么办呢？不按空格怎么启动脚本？不开脚本怎么打配刺？怕你是心里没点数哟。我要得杀了，等个 Q， 不要等他走，分支爆炸隐身过来。送走，兵线不用推，这兵线很好，但是举手之劳是一定要有的，一点点小习惯让你在经验等级上远远的超越敌方打野。而且会非常用力。哎，你怎么知道啊？我按空格真的很用力，兄弟们，你怎么知道啊？监视我的生活是吧？他监视我的生活，有人，小心我报警抓你！老子空格按的巨用力。哦，听到了，哦，听到了是吧？发，哎，有人投哎，你看到了吗？大的其实也不好杀。
我怕我伤害不够，但我装备还可以。这波小龙也很重要。哦，死了呀！那真是一个头两个大。 老子是他妈一个头两个大，他有跳弹为什么不跳弹下来呢？你用 Q 不危险吗？老子不要虫子了，小龙吧。嘟嘟嘟嘟，伤害挺高的，一个 Q 一。 没关系，主播系列加强了吗？一个血瓶，我来告诉你为什么第一件血瓶。发现很多兄弟们问这个问题，只需要一个血瓶，完美的回答你。不好的，有冰杖我们 A 不到，飞镖减速，有冰杖真 A 不到。回去控小龙，你看我上会强硬上吗？不会。 你看我上强行的吗？从来不强行上，知道吗？为什么第一件出亵渎？因为清兵快呀。 但是清不了兵啊，你需要清兵你就出亵渎啊，这么简单的事情，哼！哦，小汤宝为什么出亵渎啊？因为有时候单带你的队友出不了，面对面金，他的带线你出不了，吸血鬼可能单带不了，要打团，我们就可以出亵渎来代替他单带，明白吗？明白吗，小汤宝？亲一个，亲一个小汤宝，起床了，亲一个宝宝，好想你啊！ 你跟谁撒娇呢？怎么了嘛？你们嫉妒也不用这样嘛。啊，嫉妒是吧？哎，能理解，能理解，能理解。毕竟主播帅得很真实，嫉妒很正常。 不过这个状态不好搞，不好搞了。哎，没想到，哎，打不死。哎，不行，活不了。怎么还有大呀？妈被单杀还有大招？先换完吧。 亏了一 k， 我操，送了一 k， 我靠，亏了，这局装备比我好的，带先攻，得稍微稳一点。亏了，我的头发还有黄色吗，兄弟们？没有了吧？应该没有黄色了吧？ 现在我已经不是黄毛了，已经不是版本答案了。主播的三围是多少？110、110、110，很标准的一个身材，经典的中国男人。啦啦啦啦！不怕，他们清军被他招了，在下路。 杰玛有点无敌了呀，兄弟们！
有这么狠吗？打不了。打不了。打不了，这不我们先等个无尽，别急。然后等着空小了。其实装备有点肥，他拿了我的丝帛还没出装备呢。这丝帛要是花出去了，那就更屌了。有点麻烦，你别说是吧？因为炼金团战我们也怕，炼金是克制我的。炼金就比较克制我们了，我们拿炼金应该这么形容，没什么办法。看看这波能不能把裂完了，裂开了，兄弟他妈送起来了呀！哎呦，不给机会啊，是不是？但我感觉，啊，算了，别感觉了，直接他。别被这个劫给 C 了，他们阵容真的很好，我不好发挥了。像这个劫啊、吸血鬼啊这种英雄，我都不好打。那像乌鸦啊、劫啊，包括这个炼金，都是克制我的。然后欠缺还有自保。他们欠缺死了，我都直接先锋刺客塔，单刺塔很赚的，然后准备看小龙，很肉，我得早点买大圣甲。哎呦，这个阵容真的好恶心，不行不行，得买遗书，把遗书先买。东团人接不好团，不好团，一定要拉扯。有眼吗？擦眼啊！你他妈擦眼啊！一闪，不够果断呀！高的来克居然只有600赏金，哎，有炼金很恶心的，这不就要拉扯一下？别急。慢点打，不给他背，先走。哎，不行，有冰杖我上不了。他妈大招拉掉不？地上全是 AOE， 所以没办法摊。他可能有 TP 了，可能有。没办法弹，你知道吧？因为他们全是冰杖，你只要吃到一个 AOE， 一直反隐形你就废了。你必须等这个乌鸦大招结束，等后面有金身可能会更难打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小心一点。这个小龙是我们重中之重，像这波亚索没 TP， 他这波是不准备接的小龙，那么我们就只能干嘛？只能往上刷一波，看这个亚索过不过来，跟队友点消，这种得接。他们现在没大招，其实是我们的机会。哎呀，贪死了，别贪就好了，我没惩戒也不敢打。但这个人直接杀了，闪现躲开，大我没关系，我要保持距离。行了，链接来了吗？链接没来就把这个辅助看一下。哎，完了，完了！哎，我隐身的小龙岩吐一下，发，没把持好距离啊，被他意到了。哎，我刚隐身的这小龙还是吐到我了，你们看见没有？我是隐身被吐了一下，哇，难受！我失误了，哎呀，不能这么玩，这么玩送经济，我们其实后面很难赢的。他家有红的，
但是吃不了了，炼金跟千珏都来了。小龙吐了管我隐身，隐身小龙就看不到我了呀。小龙又不能反隐形，就是小龙打你，你隐身，小龙就打不到你了。不知道为什么这一波打到我了，挺可惜了。显形，就算我被显形，那跟小龙也没关系，懂吗？小龙又不能防我隐形。这应该算一个小 bug。这我得卖一手，全是蓝盾。你看这进去稍微失误一下就被稍微吃个 AOE 就被打成这样子，太惨了。这个血量不好上，别一换一直接吃野怪上。千珏是有大招的，注意点。但是这个劫我们绝对是不怕。乌鸦是没得招的，可以打。乌鸦练级没二，就是两个废物。好像不行，打团了，打龙感觉容易崩了。放毒说明这一眼，大家看，炼金没大招的话就比较废，有大招就很厉害。要跑喽！走走走，劫来了，劫来了，劫真的很危险，兄弟们！红色警报人物，像炼金就两个极端，炼金有大招，我们小手连看都看不了他一眼，一看就白给。乌鸦也是，这两个英雄有大招的时候就特别特别屌，没大招就废物，就是你随便打。但是没大招的话，有大招的话就可以就要跑，没大招就可以随便打，要拉扯。接点小狠，但是你在我面前就狠不起来了吧？别看他走，哎呀，按错了，如果是亵渎应该杀了。打呗，但对面这种好厉害啊，来打好快，打完了已经，打得快的鸭皮，没招不接，回家小龙。下个装备我们可以先考虑把幽梦买出来，方便我拉扯。算了，我等不了钱了呀。但这把鞋子很重要的，因为他们兵仗太多了。要买幽梦的话，你可能 A 不到人。擦眼啊，不擦眼感觉很危险啊。这龙别拼成，看岩雀行了，看千珏行了。他们是不敢接啊，我不露头，他们是不好打的，知道吧？
因为我杀完一个人，我会立马跑掉。只有杰能追上我，只有杰能 W 拿或者闪现过来 R 我，他别人追不上我了。开杰的吧，这里。不单，哎，漂亮，乌鸦要嘎。哎呦，这么肉吗？开到他都没怎么秒掉。等两秒钟看杰出出来。回来，杰来了。直接偷袭。你跟谁撒娇呢？哎，对面好像没被吃到，发这波闪现没被吃到，被吃到的话能秒的。来一下，这就是主播的